地球妈妈星期刻线早知道盼星星盼月亮，国人期待已久的北斗地图终于要来了。根据媒体消息，北斗地图 APP 预计在5月1日上线，届时用户可通过手机下载北斗地图 APP 使用北斗地图服务。当前北斗卫星导航系统已进入全球组网的密集发射阶段，迄今已累计发射31颗卫星，全国一张网一期计划已正式通过验收。届时北斗卫星导航系统可在中国的21个省份提供实时动态厘米级精准定位服务。2020年可为全球用户提供服务。北斗地图 APP 是一款基于北斗卫星精准导航服务的基础位置服务工具，可为广大用户提供移动实时的定位和导航服务，以及基于位置提供衣食住行和商家信息服务。据了解，北斗地图 APP 导航可精准到1米范围内，还可精准到具体的车道。在未来的3年内，更多的手机、可穿戴设备等终端，更多的导航服务商都将使用北斗高精度定位服务。看来我国民用领域彻底摆脱对美国 GPS 的依赖，指日可待。